咳嗽忌嘴，担心营养。在门诊上，家长看诊完之后，我会告诉家长一定要给孩子忌嘴，特别是咳嗽的孩子，饮食上要注意。很多家长就说忌嘴太严格，孩子是不是会影响？担心孩子营养不够。实际上担心是多余的，因为你不了解，孩子咳嗽已经是好转了，有些孩子突然就加重了，咳嗽出现加重了，并伴随有呕吐、吐白色的粘液。一般情况下，我仔细询问家长之后就会发现，多数情况下孩子白天吃的过多，或者吃了一些生冷油腻、难以消化的高营养食物，这就是家长朋友没有给孩子忌嘴，总是担心孩子营养不够，特别是在生病的时候，想给孩子多加一些营养，让孩子抵抗力强一些。实际上，这个都是错误的做法。你去忌嘴，暂时的忌嘴不会影响孩子的生长发育，也不会影响孩子营养的吸收。因为在孩子咳嗽的时候，孩子的脾胃是比较虚弱的，消耗大量的高能的食物是需要更多的胃气。这个时候，孩子的脾胃之气比较虚，他就消化不了高能的食物，所以吃了之后会变成痰液，会出现呕吐。这样的情况下，实际上家长想一想，是不是适得其反？所以孩子咳嗽好了，我们也要注意，因为这个时候气血比较弱。那什么样情况下孩子才可以正常的饮食？一般体质比较弱的孩子，咳嗽好完之后，7天之后，也就1周之后，我们正常的给孩子饮食，但是也要注意不要吃的太撑太凉，或者给孩子补很多鸡鸭鱼肉，这些也是不利于孩子健康的。因为孩子的脾胃，我们说正常要3分寒7分饱，这样情况下孩子才能更健康。另外，反复积食的孩子，我们说也不能说完全是要靠忌口。下次我们就和我们家长朋友来讲一讲，如何调理孩子的脾胃，在家庭里边如何去养，少让孩子积食。我是谭大夫，您有更好的建议或者意见，都可以在下方给我留言，发表您的观点。我们下次再见。